Hello，大家好，我是小简。刚去芒市和瑞丽呢玩了1个多星期的时间，把这2个地方大部分的这种景点都逛了一遍。这不，现在回来第一时间呢，就给大家整理了一份芒市瑞丽4天3晚的旅游攻略，大家记得点赞收藏，慢慢看。芒市和瑞丽呢，它都是同属于德宏傣族景颇族自治州，是我们国家西南的门户城市。这里呢，冬天平均气温在20度左右，中午和下午呢都是可以穿短袖的呀。但是早晚还是稍微有点凉，大家需要带一个外套。在这里呢，你真的会有置身国外的感觉，满满的东南亚风情。美食呢也是多到让你眼花缭乱，泡鲁达、牛油果汁、手抓饭、傣味鸡脚、缅甸活螃蟹、傣味烧烤，每一个真的都让人欲罢不能。我们先照这个地图呢来给大家说一下芒市的交通。芒市呢它是有飞机场的，但是没有动车站。我们如果坐飞机的话呢，从省内的昆明还有版纳，它都是有飞机可以直飞芒市的。如果省外的地区的话呢，航班不是很多，我们需要具体去查询一下。如果我们是从大理或者丽江出发去芒市呢，个人建议大家可以考虑租车自驾，或者说乘坐这个站点巴士都是可以的。大理到芒市差不多是4个多小时到5个小时，然后丽江到芒市呢需要6到7个小时。如果我们坐动车的话呢，我们从昆明、大理、丽江，它都是有动车可以直接到这个宝山的呀。到了宝山之后呢，我们可以转乘这个客运大巴，或者说这种网约车，然后再到芒市。宝山到芒市的话，2个小时不到。游玩的话呢，咱们第一天可以去梦幻金塔、银塔、姆巴拉西蒸汽园，晚上呢再去逛一下傣族古镇。金塔和银塔呢，它距离芒市市区都非常的近啊，这2个景区呢挨在一起，我们直接打车就可以了。金塔呢，我个人感觉体验一般，如果说你们对这个宗教文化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去看一下。银塔的话呢，会更适合我们大部分普通游客。这个景区的面积呢会更大一些，拍照也更出片。2个景区的票价呢都是40多，我个人觉得这个有点不太合理啊。其实我觉得它可以完全合并成1个景区，只收1次票价的啊。这个说出来不知道会不会挨骂呀？如果我们只是打卡拍照的话呢，个人建议可以选择只去银塔，金塔不去也行啊。姆巴拉西蒸汽园呢就值得好好去逛一下了。这个景区的面积呢还比较大，它每一个展馆里面呢都有着非常多的这种珍稀木材和玉石，在别的地方真的很难看到。像那种价值几百上千万的翡翠原石摆的到处都是，还有那种很珍贵的一些木材、木头，还有一些那种木雕也是随处可见。晚上呢，咱们就可以去逛一下傣族古镇。傣族古镇呢，它跟大理古城、丽江古城不一样啊，它是那种后期开发的一个古镇。但这里呢，我觉得还是相当有特色的，它有很多这种东南亚的特色建筑，而且每个周末都会有这种民族歌舞的表演，还有篝火晚会，我们呢可以跟着演员一块儿去跳舞。这里呢，各种各样的美食小吃也非常的多。第2天的景点呢，它都在芒市市区啊，芒市的面积很小，建议大家呢可以选择骑电动车游玩。这一天的游玩呢会比较的休闲，我们主要以这种闲逛和体验为主。大家呢可以去菩提街，还有这个红墙去拍那种网红的同款照片，去看一下素宝塔的奇观，然后呢再去体验一下东南亚式的洗头按摩。这个我觉得还是挺有意思的，而且比较便宜，按的也比较舒服。中午呢，咱们可以去芒市老牌美食最多的百斯特美食城，品尝一下真正的本地特色美食。晚上呢，就可以去逛一下新碗场夜市。这边的夜市呢，跟傣族古镇的夜市给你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啊。它这边呢是由那种老旧厂房改造而成的夜市，逛起来呢，我觉得也是别有一番趣味。给你们推荐几家我之前住的还不错的芒市的民宿和酒店啊。第一个，博纳会社，这家呢它是在市中心刚装修不久，我觉得它的性价比真的是非常的高，100多块钱就可以住到市中心的这种高品质的快捷酒店。如果说你们想泡温泉呢，推荐这个济州伯利这一家呢，它的这个房费里面是包含了温泉套餐，酒店里面呢配了一个非常大的温泉游乐场，300多块钱的价格，我觉得是非常值得的呀。如果说大家来芒市想住民宿的话呢，芒市的民宿不像这个大理和丽江那么多啊，芒市的民宿呢它是从这个去年才开始兴起的，所以说选择不算太多，个人给大家推荐2家。第一家华住，这家的民宿呢设计感是真的很棒，有那种在大理丽江的感觉，我觉得小细节呢也做得非常好，最重要是我觉得这个老板真的特别的好，老板呢会事无巨细的交代各种事项，跟老板聊天呢都不用你找话题，根本就聊不完。第2家南秀民宿，这家店的房间面积真的非常大，它的落地窗我是相当喜欢的。
再来给大家做一下芒市的美食推荐啊。美食的地点呢，我们可以选择百斯特美食城、傣族古镇、新碗场、蒙巴拉西美食城，都挺不错的。具体的美食呢，个人推荐白象街的这个缅甸活螃蟹，还有傣味烧烤。傣族古镇有一家缅因冬阴功，这一家店的泡鲁达真的是我在芒市吃的所有的泡鲁达里边最好吃的一个，超级无敌巨好吃啊！它那个椰子煮的冬阴功汤也还不错，还有百斯特美食城的缅甸甩粑粑、干阴泡鸡脚，我也都挺喜欢的。芒市呢，咱们2天左右就基本上可以把所有的地方都逛完了呀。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出发瑞丽了。第3天呢，我们从芒市出发前往瑞丽玩莫里热带雨林，还有一寨两国。如果说大家没有自驾的话呢，瑞丽的2天的行程建议大家可以考虑选择从芒市包车出发。莫里热带雨林呢是真的非常值得好好玩一下，这个地方的风景我觉得真的是一点也不输版纳的热带雨林。这里呢有着各种各样的热带雨林景观，角鲨绒、溪流、瀑布、热带花卉、热带水果，还有那种4-5个人才能环抱的参天大树。如果说你们没有看过雨林景观的话，那么这个地方的风景真的一定不会让你失望。一寨两国是我觉得非常有特色的一个景区啊，因为在这里你可以一个秋千荡2国，一桥跨2国，甚至呢我们可以近距离看到对面缅甸居民的房屋、道路，还有这种田地。这里的东南亚风情建筑呢也是非常适合拍照的，随手一拍就是大片。瑞丽的晚上呢，我们可以去逛一下诺莫湖夜市，这里的美食真的非常的多，各种各样的特色小摊，有卖水果的、卖菜的、卖服装的，还有那种1块钱1分钟的路边按摩。我去按了一下，我感觉还是挺有意思的，又便宜，按的也还算比较舒服。这个地方晚上来逛一下，我觉得还是非常有意思的。第4天呢，我们就可以去解告国门。解告国门呢，它挨着缅甸，这里呢是云南最大的边贸进出口岸啊。国门口呢会有免税店，大家可以去买点什么特产啊，包括有意思的一些小东西啊。门口呢有很多缅甸的商贩在这里摆摊，卖一些这种缅甸进口的特产和商品，而且呢他们都是会讲中文的呀，大家也不用担心沟通不畅，去逛一下蛮有意思的。瑞丽的话呢，几乎是没有什么民宿的，基本上都是以这种酒店为主，住宿的选择相对来说没那么多。我个人给大家建议是，大家在瑞丽住宿的话，建议选择这种连锁的快捷酒店，品质和服务会更有保障一些。好了，这个呢是我给大家推荐的一个4天3晚的芒市瑞丽的旅游攻略啊。这个游玩线路呢，我给大家推荐的都是我个人觉得比较值得去的景点，其实剩下的还有很多小景点我也都去逛了，但是呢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就不做推荐了呀，避免大家就说比较麻烦也比较失望。最后呢，希望大家都能有一个愉快的芒市瑞丽旅程，如果说还有什么不懂的，也可以来评论区继续问我啊。